好，我操！就这条河呀，之前是人满为患，一位难求。你看看，现在已经没落成这个样子了。再来看看这个河的鱼情还怎么样啊？就这个位置吧，简直就是钓鱼人梦寐的豪华大别墅啊！搞点水，先把这个红虫化一化，再加水，然后再把这个饵料醒一会儿。今天就用这只猛攻的狂刃小综合6.3米的饵料醒好，收拢成团，哎，开整。抽取感频率，有鱼下鱼。嘿，来了！哦，新年第一位，哎呦，今年的第一条鱼，没想到是它呀！哎，你看看，来，哎呦，又一位小白条，这么多白条啊，怪不得这里没人来了。看看，还是有大板板的呀。嘿，来了，这个手感不一样。哇，新年的第一条小鲫鱼，哇，终于破龟了。嘿，钓个鲫鱼可真不容易啊，让我苦苦找寻了1个星期，没想到是一个小卡拉蜜啊，下货。哦，上鱼，可算来了。好，我操！小弟啊，李，给一口水，不是他不对劲儿。给，你挂了吧？我不信，我也是不信。他搂不动。厉害，信手广泛。我以为挂底了嘞。信手广泛。我以为挂底了嘞。哦，来了。哦呦，这个手感可以！哇，这鲫鱼，哇，小板板来了，这个鲫鱼才像样啊！赶紧给它整上来。哎呦，坏了，挂到鱼护上了，上来吧！哎呦，完了，还没完，嘿嘿嘿，搞起来！哎呦，跑不掉了！哇，看看这个鲫鱼啊，哇，这个大板板！哦呦，你看看，这个有没有2两？哇，这鲫鱼可以呀！下货，收竿了，鱼口也不好，对面的大哥也都收了，几乎有2个多小时没口了。现在小鱼闹得也厉害，也差不多该收了。最后再看看鱼货啊，嘿，虽然不多啊，但最起码不空军了，嘿。